入秋首波的大陆冷气团报道，但是气温还没有降，风势已经加强了。苗栗县在上午就刮起阵阵强风，许多招牌和广告看板通通都被吹倒。原本要挂上候选人的竞选看板，没想到风势太大，吹倒了银架，连吊车都拉不住。上午苗栗县市有许多地区的广告看板被阵阵的强风给吹落，广告工人担心阴架砸伤路人，连忙赶工固定看板，现场险象环生。会怕？还是会怕？对，你现在怎么处理啊？这个补绳子啊，这个绳子还要再弄过啊，还是要风小一点再挂上去。对。另外，户外的活动帐篷也遭到强风吹倒，警方支援将帐篷铁架搬移到路面，避免有人被散落物给击中。直接把它拆掉，然后把架子往内移啊。入秋以来首波大陆冷气团报道，原本以为气温可能骤降，但是没想到先来了强风。幸好这些看板招牌掉落时并没有砸伤民众，但是出门时还是要小心，远离广告招牌，避免发生危险。